这些是大学歌谣季的唱片，还有这个是哥哥的日记，哥现在都用不到了。那种手术失败几率不到3%，哥哥很怕那3%。是很简单的小手术吧，医生？世上哪有手术是简单的？卢比索，你该不会也有病吧？说什么？余辉啊，要不要跟姐姐走？姐姐请你去吃炒年糕。哎，余辉答应要跟我们一起玩。哎，余辉，你哭了吗？哎，你把我给弄哭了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华视频道，请回答1988。